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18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丁雅纯。首先来关心今仔日有啥物新闻重点？冷气团发威，因暗到明仔早起会上寒，中部以北、东北部低温大约是12至14度，较空旷所在有可能寒到10度以下。有民众骑电动辅助车，互路边的车门开门，惊一个并车受伤。不过，其实辅助电动车上路违规会当罚500块。由台机专家、民间团体组成的台机政策推动联盟，拜三伫咧立法院召开记者会，要求中央甲地方爱惜台机的专职单位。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到，因为冷气团的影响，全台各地拢愈来愈寒。今仔透早上低温是出现伫咧新北石碇啊，干那11度6。气象署继续针对苗栗以北金门地区来发布低温特报，而且愈暗会愈寒。这一周大概就是有2波的冷气团在影响，然后比较留意就是在北台湾整天会比较偏冷，然后在中南部日夜温差会比较大一些。那在今晚到明晨就要留意，在北部以及金门可能会有局部10度以下的低温出现。冷气团发威，因暗到明仔早起会上寒，中部以北、东北部低温大约是12度至14度，较空旷所在有可能会寒到10度以下。关山嘛有可能会结受霜，甚至是落雪。也若拜六又有一波冷气团来影响，礼拜8、1透早拢会真寒，提醒观众朋友要注意最近的天气变化。过来关心到台中太平有一间国小逼出棒球队的教练，那像长期甲球员性侵，超过30个囡仔受害。今仔日有民代指出，这个教练的学长那像有甲学生性骚扰，目前还阁伫咧台艺一间国小咧做教练。日本基金会是认为讲，除了学校应该爱落实无责任人员的清查，教育局嘛得爱来加强监督。台中太平一间国小的棒球队教练传出长期性侵囡仔，佮共翕影片，造成学生身心拢受创伤。目前清查已经有31个被害学生，校方除了扩大稽查，也承认讲请教练的是学校无查清楚，无适应教育人员系统。他有西级的教练证，所以那个时候西级教练证的申办必须要减负行政单位的良民证。所以我们会相信他拿了一级教练证，他就有所谓的良民资格。不过，敢会继续扩大处分？台中市长罗秀燕甲教育局长拢唔愿说明。性侵案目前还咧调查，有民代表讲，这个教练的学长也捌牵涉性骚扰学生，而且目前要伫咧大雅区一间国小做棒球教练。从111年的1月份到现在还在任教，还在这个学校。对。居然的回答说他没有不是任教师啊，因为他还没有，就是他觉得他的性平没有那么严重啊。民代讲2个教练是共乡，嘛读同一间学校。2019年伫同一间学校的球队任职，其中做总教练的学长涉嫌性骚扰女学生。2021年10月性骚扰案成立，同一年11月离职。不过，这个学长过当年煞去台中市另外一间学校任职，校方明显有疏忽。日本教育基金会嘛认为审核机制有空隙。如果学校按规定每年将所有的教职员的名册在这个系统做一个勾勒，其实他就可以查出来这个教练其实是有犯罪记录的。日本表示，2021年进前的无适应教育人员系统内确实查袂到，不过2021年后的拢已经查会到啊。学校应该落实逐年查核。教育局除了要加强督导，也要紧互无适应老师离开教育现场，避免各处意外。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国民党团拜一共的通过选罢法修正草案的初审，今仔日换民进党立委来占领内政委员会批评拜一的会议违法无效，我由立法院长韩国瑜应该优先针对这件代志来召开调野协商。不过国民党这个调委期刑营是一直到10点才出现，行政院预算的议程嘛拢无进展，哪里双方搁再爆发冲突？没有办法接受星期一曾经有这样的会议。透早立法院内政委员会开会进程，这届换民进党立委占领主席台，批评国民党立委8月3分钟初审通过选罢法修正草案，会议违法无效，无爱确认迄天的议事录。不过原地9点开会时间已经过啊，煞无看到国民党调委齐心营，原地要做行政院预算顺带的议程，就爱搁等。好啦，你主席你迟到，人无伫的，阮等啦。议事人员呢？
医师人员呢？水嘞？即摆那下令连一杯水都袂当倒。几个民进党立委上台发言，呼吁立法院长韩国瑜应该优先针对内政委员会争议召开调解协商。一直到要半点钟了后，国民党党团的干部才出现伫咧走廊，讲希望让会议顺利进行。现在是你们主席神隐啊，我们在这里等他开会啊，我们在等他开会出来啊。只要不确认议事录，马上审查预算。交通无共识，市议员甲一名国民党的立委10点才入去委员会要求开会，那力双方是随起配面。瘫痪议事的，就是民进党。每一个召委也有召委的这个主持会议的程序。我想不是民进党说要怎么样，我们就要怎么样。在16号开会的时候，我们内政委员会的门是开着的，按照正常的议事规则、合法的这个法定人数，我们开会。落尾手国民党立委集体退场，市议员受访时阵讲，昨日开会是完全合法，有下议事的规则，调解一人讲一款，互相无相让，嘛，互内政委员会无任何进度。记者综合报道。国造畅水南海鲲号因为目前为止也未进行海上测试，引发质疑。国民党立委马文君就提案要将明年度的预算隆重抬掉。国防部长顾立雄表示，安尼畅水南的开发恐惊就会延前2年，强调会阁继续甲立委来沟通。台湾造船工会嘛呼吁立法院要支持相关的预算，让造船技术会当伫台湾定根。期待就是说，各位委员能够支持我们的潜舰国造。国防部长郭立雄心情正沉重的发挥，立法院外交国防委员会18日咧审查明年度国防部预算，其中正受注意的将舰国造明年后续舰要甲20亿的预算，因为海军舰明年才当出海7次，在野党质疑也有风险。立委陈英康主张冻结预算。马文君是讲要全部删除。我之前已经也说过了，就是说在海测通过之前，就后续舰的部分，我们不会动用。如果这个时候没有办法来编列这个预算的话，当然会对我们潜舰国造这样以国防自主的这个方式来提升我们的战力，会有相当大的影响。如果要简列或者删除这一件事情呢，对我们以后武器的研发不但会有很大的影响，甚至对于相关的厂商，他也再也不要去跟我们台湾的政府合作。这个跟决心没有关系。这个潜舰国造是一个很好的政策，但是你有目的吗？你有方法吗？你有手段吗？你的合约框架是如何执行，细节如何规范？那中间如果中共犯台，你生产线停了，这个时候的合约还有保险这些东西都要讨论。对预算安怎处理，陈英康讲尊重会议主席安怎协商党团来决定。因为造船工会是发函予立法院3大党团，讲担心减减量产的计划若延后，对所有来买核心装备恐惊真不利。我觉得2年延宕还算是少估的了。以国外来看的话，可能会觉得说，你对于潜舰国造或国舰国造这一块的执行力度，或是说你到底是玩真的还玩假。第二个，就工程面来讲的话，它整个潜舰留下来的能量，人可能会散的。那到时候要再重新再来的话，整个经验传承上会有很大的阻碍啊。冻结与否，这个绝对是这个立院的委员他们的权利，所以我会觉得这边还是有赖于海军如何去跟现在的一个党团，或者是最基本就是国防外交委员会这些相对来说比较更为对国防更为专业的委员能够有更多的互动。军事专家是认为一切拢是以资讯为主，回归到专业，也希望军方才会提出更加侪有说服力的资料，让立委或者是大众会当接受认同。记者综合报道。前总统马英九在受到邀请，带学生去访问中国，这也是马英九第3届访问中国。马英九在时有伫桃园机场发表谈话，讲即马全球定咧发生战争，两岸的关系是比做总统的时阵更加紧张，伊嘛会拍拼来减少两岸之间的误解。我希望能够建造两岸和平的桥梁，跨越政治险恶，传递两岸人民渴望交流的心声。这也是我身为前总统的责任，也是我为台湾乡亲、为两岸和平尽心尽力所能做的事。
我常常讲，两岸青年交流越多，认识越深入，未来两岸的冲突一定会越少。国民党一直在强调，包括共产党，讲什么啊？两岸越紧张，我们越要交流。搞了半天是越交流越紧张啊！马英九强调，互两岸的青年愈深入互相了解，未来冲突就愈减少。这是这个前总统的责任。因为暗头啊，马英九是按算要参中国国台办的主任宋德来见面，有民团嘛拍算要到场抗议，呼吁马英九就唔通来做卖国贼。讲到上海大报上社论坛，伫咧昨开办，上海副市长华元表示，要来推动上海来台湾的旅游团。交通部长陈世凯今仔日表示讲，希望中国会当解除政治上的限制，咱敢要解除台湾民众去中国的禁团令，嘛得爱看敢有互相对等，才来调整。上海副市长华元伫咧上社论坛讲的话，会推动上海居民来台湾团体旅游，互国内旅游业者听了是真欢喜。交通部长陈世凯嘛讲，交通部的立场一向拢真欢迎，不过希望中国会当抛开政治的限制。其实台湾的民众要到中国去旅行，其实都非常的方便，而且很自由。那倒是中国方面有很多的政治限制，我觉得这样就可惜了。上海就要推动旅游团来台湾，现在咱国目前是依持民众去中国旅游的禁团令，也就是旅游业者袂当招新的旅客组团去中国佚佗。调查立委针对中国游客来台湾的议题。在立法院交通委员会是一句来一句去，只在考虑上海是不是可以过来。是，坦白讲，那真的只是一点小会了哈，不足挂齿了。好，那你要的话，你就全部都开放吧。观光不能有政治，你管它干什么？你来消费，我就欢迎。所以这个部分很欢迎。所以你这问题禁团令都没有。有立委问到敢会解除禁团令？陈世凯并无讲明，讲因为过去咱台湾捌有一段时间并无禁团令，嘛有提出善意。不过中国这边一直无解除中国旅客来台湾旅游的这个限制。到目前为止，台湾去中国的旅客有200多万人，不过中国来台湾的敢若32万外。未来若在对等的情形之下，会随时来调整。全面的解除禁团令的前提是。大陆方面也有没有全面解除他们来台的旅客的限制？他们如果可以全面解除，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很好的善意嘛，哈。是。那这个部分其实就有对等。陈世凯嘛讲，英国确实有一寡旅客去中国佚佗的时阵，发生去互调查或者是调查遐的情形，所以交通部烦恼的是中国敢会当确保台湾旅客的安全。若是有法度挂保证，就会向正面讨论的方向来发展。记者综合报道。针对就业安定基金那像互人乌白滥用的问题，今仔日有劳工团体去到劳动部头前抗议，要求着要公开就业安定基金的审查委员名单。另外，今仔日嘛是国际移工日，针对着失联移工的问题，劳团是呼吁爱废除拿领移工伫台湾做事时间的限制，嘛呼吁着要开放移工会当自由转换雇主，才会当减少失联移工的数量。诉求写伫咧海报，劳团甲海报搭伫咧劳动部门卡口。就业服务法规定，有请移工的雇主爱纳就业安定费。这条就业安定基金会用来提升本国国民就业，推动劳工福利。但是即阵却逼出基金互人滥用，乌白开。审计部初步查核，无符合基金用途的有约5000万。劳团要求基金资讯透明化。这次的就业安定基金的弊案，其实是透过媒体揭露的，而不是透过管理委员会，也不是透过立法委员。所以显然，这个管理委员会跟立法委员的监督权全都被荒废了。在讨论怎么让就业基金的管理更具监理的功能，也包括扩大透明化的处理。我想这些事情都在我们目前在规划跟思考的范围内。劳工团体也选伫12月18国际移工日即天替移工争取权益，要求劳动部废除拿领移工伫台湾做事的年限规定，也要求开放自由转换雇主，由政府提供找头路的管道来解决失联移工的问题。去年用官方劳动部的数据做了折线图，提供了分析。根据历年失联移工所占的比例，分析的结果是，当政府对于蓝领移工政策不合理的管制放松的时候，逃跑率就会下降；反之，
当政府针对蓝领移工政策更严格的管控的时候，逃跑率就会上升。根据劳动部的统计，到去年为止，在台湾做家庭看护的社福移工超过23万人。劳动部认为，若要解决移工的问题，也着要做伙考虑整体家庭照顾人力的需求。洪新涵讲，劳动部参卫福部等咧记接，会找时间讨论出克服家庭照顾人力的需求，也通解决外籍移工劳动力的问题。记者龚林玉凯台北报道。来看南投县有一个查甫人，因为当着假投资诈骗，被拐70万起，因囝上报，假做讲因老爸就爱用到钱，会阁介绍2个想要投资的朋友，互诈骗集团，希望会当甲这70万讨得倒来。结果诈骗集团叫是讲有大条的通骗啊，结果真正中假。诈骗集团竟然正关心南投一个查甫人，最后其投资70万。这个查甫人钱予伊了，想要甲迄个领仔煞摕无钱，因后生就想办法甲钱讨回来。假装是我父亲，那跟他们周旋说啊，我就是有一个朋友很困苦，然后也要进行投资，那希望贵公司能够帮忙。因后生先假作是因老爸，甲对方讲着急要用钱，伊另外一个介绍2个朋友来投资，然后这个假作想要投资的朋友一直问投资的内容，对方就是真的，还佫真正甲因的70万领出现金。伊讲你要1亿啊，或2亿了你要先拿40趴税金。除非你的余额能够比现在目前的大，你才有机会把钱拿回来。后生替老爸甲70万讨回来，并对方讲，迄笔已经累积到235万，但是就要先拿5%到10%的税才当出金，因果因已经袂阁予因骗。南投县今年1月到11月受理诈欺案件3002件，财产损失总金额新台币12亿4713万。就连县长可惜化伊的相片，也捌互诈骗集团冒经。诈欺案件的类型，也有财务损失，以假投资诈骗上罪。理财应透过合法管道小心求证，检警不会要求监管账户，不会使用通讯软体传递公文，也不会面交或到府收款。警方提醒讲，若是对方讲迄字正悬，稳含袂了，其实拢是诈骗，民众千万唔能互伊骗去。记者综合报道。即马诈骗的形式百款，而且因为网络方便，咧拐钱是愈有机会。根据着经政署的统计，假投资就是即马上接看到的诈骗手法，过来就是线顶的买卖。除了这寡，还有啥物款的诈骗步数，还有查证的时阵应该注意啥物？咱今仔日就请苏美为咱来说明。是主播，咱头拄则看到去互诈骗钱，阁有摕倒转来，这款案例实在是真少。有8成受害者拢是这规条辛苦钱拢总学有去。经这警政署的数据，只干那一工就收到659件这诈骗案的受理，这财产的损失竟然是达到5.9亿。这款诈骗的手法800款，世界拢是陷阱。咱到底是要安怎防？就赶紧带大家来看上接出现的诈骗手段。这排伫咧第1名的诈骗手段，就是假影投资。伊就会先用钱加钱的方式，拐这受害者家己投资，头起先可能会先食着甜，请你落搁差侪钱入去了后，怎做伊走？也若是这第2甲第4，拢是甲网络买卖有牵连。一款是骗卖人，一款是拐买人，多数拢是用交易失败来做借口，叫你就爱去提款机操作，怎一困就甲你口座内底钱拢总领了。所以讲，就提醒大家，千万唔通听人的口令去操作提款机。也若是这第3名是骗讲你有得奖，你就爱先汇1条保证金互因，才会当领奖金。不过后续就无消无息。另外，排伫咧第5这项假影和你交朋友，就是会伫咧网络顶甲你开讲，降低你的戒心，骗你的同情心，叫你汇钱改斗3工。其实这寡手段拢有一寡共同点，崔妈妈基金会就甲大家统整出诈骗集团过人的3个手段。用套杀，头一步就是培养上好的关系，诱惑上好的关系，然后就会设圈套，甲你洗脑，落尾就下手，甲你诈骗。所以讲，这就爱特别鼓励做事势，一定要较接关心时代的状况，看感受不明的人士咧和时代盘烂，咧和时代宽关系，避免时代是落入这假诈骗，也是假影交朋友的骗局。
所以讲，若是要当着钱的时阵，咱一定爱查好清楚，这寡钱到底是会走去佗。讲到这，就要甲大家报3项。这查证的方式，这3项拢是警政署推出的服务。亲像咱常常在用的通讯软体 LINE， 就一个165的防盗诈骗的这个官方的 LINE， 加入去了后，就会当点下骹这个快速查询，就会当甲科技的电话、甲科技的 LINE 口座拍入去，看到有互回报讲这是诈骗咧用的。另外，这165的网站嘛有类似的服务，会当伫咧搜寻软件直接拍入去，直接查。也若是较袂晓用网络，也是较袂晓用LINE的，嘛当直接卡这165的资讯专线。毋过，若是要用卡电话这招，就一定要特别强调讲，恁一定爱先甲对方的电话挂掉了后，重新卡165。若无挂掉，直接卡，等于就是卡去因内底分机，是因共挂的人接的，因就会继续甲你洗脑，关你的钱。以上就是今日的卖国骗的单元，要甲大家提醒，希望大家辛苦钱拢会当认好条。咱甲这镜头交转来互主播。好，咱感谢苏美为咱做这么详细说明。过来关心到卫福部的长照司司长防治控强迫员工做深区等等的健身运动，不过卫福部调查认定无霸凌的问题，只是咧鼓励这员工去做运动。时代力量的党主席王婉如今仔日搁再来呼吁卫福部长邱泰源，得要比较劳动部找外口的专家来调查清楚。难道非要等到悲剧发生的时候，我们才要来正视这样的结果吗？呼吁邱泰源部长，针对长照师的助师长的霸凌案件，应该要比照劳动部邀集外部的专家重启调查，并且公开调查报告的内容。王婉如点出对话内容，认为市长强迫人运动已经造成员工真大压力，甚至连出国旅游的同仁回来了后，也互要求得要补做深区。王婉如质疑卫福部的调查上过老草，而且调查访谈拢无问到重点，呼吁卫福部得要找外口的专家来重新调查，而且得要公布这个报告。有民众骑辅助电动车上路，结果路边的车辆汹汹开门，这骑电动车的民众煞行一条，并且受伤。也事实上，真侪新长者甲老大人拢会骑这款辅助电动车出门，因为算是行人辅具尔尔，敢若会当骑伫咧顶仔卡人行道。但是违规上车路是爱受罚。不过嘛，有民间团体认为，这人行道的环境也得爱改善。驾驶拍开车门，后壁的车踹一条，赶紧动力，当场就摔伫涂骹。受伤的民众使用的就是这只医用的电动代步车，伫车路定定看到。不过，安尼走伫车路到底有问题无？应该是不要了，这个他现在也没有造成怎么样重大的违规啊。当然很危险啦，因为跟马路上的车速实在是差太大了，而且不像汽车外面有车体可以保护。这种代步车解决新长者来来去去的无方便，也愈来愈侪时代咧使用。只是按照法规，官方列做行人的辅具，敢若会当伫顶仔卡人行道使用。若是伫车路走，就是违规。系视为行人活动之辅助器材，于道路上应遵守一般行人之管制规定。违反行人用路规定，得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78条处500元罚款。还是有一寡人对法规无清楚，一时疏失走去哩车路，不过有一寡情形煞是互逼咧走去车路顶。常见人行道上得去，但是走到末端遇到障碍物，我们就下不来。那我们必须要在很窄的90公分的人行道上要回转回头，又要回到起始点。还有就是人多的地方啊，这个脚踏车的违规使用。人行道的障碍真多，道边团指出交通号志的条仔、台电变电箱拢是阻碍，尤其阁有机车违规停车等等的困境。这款运具的应用，除了爱强化使用人法律的观念，安怎完善交通的设计，也袂当轻视。记者综合报道。咱台语无亲像客语，无亲像原住民语，伫政府部门是无一个全职单位来推广。有专家也有民间团体组成的台语政策推动联盟，拜三日召开记者会，要求中央甲地方要设台语的专职单位。嘛宣布讲，对今年开始，逐档拢要举办全国台语政策民间会议，希望会当结合民间的力量来监督政府推广台语的政策。台湾国家正常化。台语学进会汉歌。
大声发出台湾人的心声。这是台基团体专家教授组成的台基政策推动联盟，站出来呼吁政府爱检讨台基政策。因表示，目前有一寡有意识的台基家庭伫厝内对时势讲台基，毋过这个台基家庭的囡仔若送到学校了后，找无朋友通讲台基，就会开始讲华语。有台文系教授认为，这款断层甲学校的教育有关系，建议政府推动伫幼稚园、国小1、2年使用全台基来教学。即马就是无尽用华语去教所有的科目，这毋才会互大家人的华语讲啊遮尔好，嘛是要颠倒过来用台语去上华语，还是用台语去上英语，那会袂使，对无？根据109年内政部的统计，6岁以上主要使用华语的族群是66%，使用台语是31%，使用客语的族群敢若1%，原住民语是0.2%。安尼看起来，使用台语的人口是真侪。不过详细看调查，会当发现6岁至14岁使用台语的族群敢若7%。联盟认为台语断层失传甲教育有真大的关系。目前国校学生一礼拜敢若上一届本土语言课程是无够的。另外，联盟有指出，原住民语、客语伫行政院下面有关民会、客委会这款专职的单位，不过台语却无，呼吁中央、地方政府拢爱成立台语委员会。客家甲原民，因为都已经有中央的客委会、原民会、甲地方各县市的客家原住民的什么处、什么局，台语完全拢无。这对这个有传承危机的语言来讲，是足大的一个应该是讲咱爱去注意的代志。联盟指出，1915年时，日本政府有做一份调查，显示当时有8成的台湾人母语是台语，不过到2004年，台湾敢若剩3成的民众认为台语是因的母语。为着要把母语扣回来，台语政策推动联盟会伫12月2日举办全国台语政策民间会议，邀请各界做伙讨论，结合民间力量，斗阵监督政府的台语政策。记者陈阿双、柯敏哲台北报道。来关心一寡经济弱势家庭，因为名下有厝，就无法度去申请补助。根据家扶基金会调查，因协助的25000多户弱势家庭内底，有37%拢是无通过补助的家庭。基金会也表示，这家庭内底有超过4成，强在就爱去甲人借钱度生活，互囡仔读册。经济弱势唔但影响到因的生活，也限制到囡仔的学习。有没有什么话想跟外婆说的？阿嬷，你辛苦了，以后我养你。76岁的阿嬷，一个人车养阿生、甲阿生的阿兄、甲小妹3个孙拢要咧读册。一个月啊，4个人干那靠人民家属少少的退休金来过生活。阿嬷讲，这几年家在有家扶的斗3工。他们还是蛮乖的啦，有时候在学校好像有比较努力一点，都会收到那个很多好心人的奖助金。身体不太好，就靠办中风跟那个家扶的帮忙。阿嬷身体无好，加上阿嬷名下有房产，也无符合政府补助的标准。根据家扶基金会调查，伫因帮助的25000户弱势家庭内底，有37.13%的家庭无福利成分。其中有超过一半的原因，拢是因为名下有房产，所以袂使申请政府的补助。这个家庭，不管是伫生活上，也是囡仔的学习支出，拢面对真大的负担。有60%的家户，其实他们在为孩子添购日常用品，甚至缴水电费的时候是蛮担忧，甚至感到困难。那有43%的家户也发现说，他需要去借钱来支应家庭的生活所需。家扶基金会表示，这个无福利成分，实际上是经济弱势的家庭，有43.2%的家庭尚在需要借钱过日子，因为无福利成分，甚至连囡仔的学费拢爱甲人借，生活、教育的开销拢是负担。家扶目前有以奖助学金、学习资源协助等等的方案提供帮助，也希望社会会当支持家扶基金会，做伙帮助这个无福利成分、拄着经济困境、阁上无资源的家庭。记者张家佳、曾俊佑台北报道。国际消息来关心，罗西埃将领基里洛夫传出伫咧莫斯科被绑死。外国媒体 BBC 报道讲，乌克兰这边指出基里洛夫犯战争罪是合法的目标，罗西埃就批评这是恐怖主义的行为。因为美国是驳回讲，因无牵涉到直间行动。亲乌克兰连锁绑菜这段影片会当看到，俄罗斯的国家将领基里洛夫甲伊助理行出大门时阵，伫咧突然间的爆炸现场死亡。基里洛夫是俄冲突以来伫俄罗斯被暗杀的上高级军事官员。
俄羅斯調查委員會封鎖現場進行調查。俄羅斯官方媒體報道，這邊爆炸威力差不多是300克 TNT 黃色炸彈。案發了，炸彈增加過路附近的範圍，無發現其他爆炸證據。Произошедшее квалифицировано как теракт, убийство, незаконный оборот оружия и боеприпасов. 烏克蘭安全局就位消息人士承認，代志是烏克蘭做嘅，講基里洛夫是合法嘅目標，就讓起訴伊犯戰爭罪，就要為大規模使用禁制類化學武器負責。俄羅斯北部高官被暗殺，嚴過發生喺莫斯科嘅行動無罪。It's not something that we were involved. 54歲基里洛夫是俄羅斯輻射化學加生物防護部隊嘅司令。今年10月，英國以監管化學武器是克里姆林宮放假消息嘅主要人士為理由，對基里洛夫實施制裁。烏克蘭安全局講，基里洛夫下令動用化學武器超過4800遍。對戰爭期間有超過2000位烏克蘭軍人因為化學中毒喪生，而且有幾多個人死亡。對此，莫斯科方面否認，顛倒指控相關講法無根據。之前美國也不講俄羅斯用化學武器摕到對烏克蘭戰場嘅優勢。公司新聞吳文玲編輯。羅戰爭真袂煞，普丁閣放定使用核武嘅條件，提升核武嘅威脅，就予愈濟民眾患到戰爭擴大，帶動各國嘅地下碉堡銷售量增加。不過核武嘅專家就提醒講，若是真正動用核武，你佇咧室內莫互核主因也引着，就算安全啊。也呼籲世界各國應該愛積極來阻止核武發展。在美國德州嘅地下碉堡製造商正在咧組裝人客艇嘅產品。業者講，這種碉堡裝在咧艇下骹，內面有一般高價設備，也有會當過濾核武加生化武器毒氣嘅空氣清淨系統，會當避開有毒物質嘅攻擊。People are uneasy, and they want a safe place to put their family. And they have this attitude that it's better to have it and not need it than to need it and not have it. 業者講，第11個俄羅斯對烏克蘭使用革命所彈道飛彈之間，公司嘅電話就亮袂停，尾也有接到4張訂單。一個地下碉堡自2萬美金，差不多大票65萬，一直到幾多百萬美金攏有。自疫情以來到俄戰爭一個以下戰爭，世界各地對防災碉堡嘅需求愈來愈懸。根據市調公司 Blue Water 嘅報告，美國防災碉堡嘅市場規模喺2023年是1.37億美金，2030年將會增加到1.75億美金。主要原因是核攻擊、恐怖攻擊，或者是國家內亂嘅威脅。The danger with the fallout is it gives off gamma radiation. So these particles sitting on rooftops and on the ground are exposing people that are near them to that gamma radiation. The good news is it takes a little while for that to happen. 核武專家講，若是伫咧核爆範圍外，民眾一個機會讓逃生，對人體有害核輻射落頂，會伫咧15分鐘左右落去塗骹。在這段期間，只要踮佇咧厝內就算安全。所以碉堡並唔是必要嘅逃生設施。因那反映人數是講，若要開大錢買碉堡，國家積極嘅做法就是阻止大規模毀滅性武器嘅擴散。Underground bunkers, if we ever get to a point where there's all-out nuclear war, aren't going to protect people. And instead, we ought to be investing our resources and our energy trying to talk about a freeze initially, and then finding ways to engage countries that possess nuclear weapons. 公司新聞張錫芬編輯。鏡頭轉來看國內，宜蘭大溪地甲口溪是全縣污染上嚴重的河川，因為規個流域攏總有33個支條，南亞地淨化溪水功能也失效，造成污染甲臭味的問題是真嚴重。地方就請求中央來補助改善，行政院嘛指示環境部佇咧2冬內愛協助當地做相關的設施。伫咧地甲口溪7個橋頂樓有13間飼豬場，除了造成溪流安淡的污染嚴重，伫咧附近的山民甲林美村，常常聞到臭味，互人擋袂牢。無台北人我是講，來甲咱食哇，你聽這水，空氣嘛真好看，每個人過來看第二窗，咱聞到第三味，隨人就走。這都市這樣發電，它這個污染的部分呢，應該要盡量來減少。地方講，河川污染加臭味問題若無解決，嚴重影響當地發展。根據統計，規個地甲口溪流域有33間飼豬場，飼26000隻豬。而且環環保局講，3名濕地第一池自2016年就因為風太歹去，無法度調水，規個鼻攏打去，失去部分的濾水功能，是造成污染的主要原因。一滴池的部分也有部分的破損，那時候也沒有修哈。
因为湿地被修理的费用正悬，环环保局几多年来向环境部征收$9980万来补助，希望伫第一时用日间工法来补救，消除竹仔口溪安淡的污染。不过到即马拢无具体进展，行政院17会刊了，只是环境部伫2年内协助做好安淡减少措施，也请县政府甲农业部协助优化老旧饲猪场的设备，环保局也加强监督。咱希望2年内看会当补助。改善完毕啦哈。找相关的一些专家学者，包括农科院或者说各大学相关的一些院校的专家学者，那针对德智口溪这边的养猪户来再进一步的进行辅导。不过饲猪户是讲，政府常常对饲猪户业者排放废水开罚单，不过拢无甲因辅导，协助因彻底解决问题，互业者唔知安怎去做较好。县府讲会找相关的学者专家辅导饲猪户，看安怎改善废水排放，改善周边的环境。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屏东路中附近，有民众甲奥多拜停伫人行道的停车格啊，索妨开罚单。经过申诉，才发现讲这停车格啊是7月时阵已经撤销，所无完全甲格仔线拆乌，害民众误解违停食罚单。即马警方表示，这段期间正清场的违停罚单全部拢会来撤销。机车停伫机车格，民众煞收到600块的违规停车罚单。原来涂骹铺设的停车格，进前已经互涂销，但车格线还是非常的清澈。民众停伫遮互取缔开单，不服提出申诉。这个停车格哈，他说他们放下去以后，那个配套测试都做完了，就是说他们都涂掉了。结果我看那个哪里有图标，很清楚嘛。涂销无完全互误会是停车格，18转来到现场，停车格已经重新涂销，但因为地点伫屏东市公园路、屏东路中边仔的人行道顶悬，附近有百货公司甲病院，人车真多，重新涂销进前已经有真侪民众误停受罚。上次就被拖掉一次，现在不知道停哪里，你看。民众找民代顶前，认为其他误停的人嘛应该做伙撤销罚单。警方解说，计算搁低的是因为7月涂销的时阵线无完全抹掉，会撤销当地7月22到9月28的误停罚单。7月22日开始施作哈，然后线体没有打磨完全那个涂销的状况。已缴费的案件会逐笔的来通知民众来退费。另外未缴费的案件由警察单位通知民众外这个会通知这个裁决单位办理相关的一个违法作业。根据统计，这段期间因为民众误停开出的罚单总共991件，警方表示会甲监理站协调，简化后续的撤单程序，让民众唔免阁提出申诉，减少困扰。记者陈环宇、面交管屏东报道。彰化县的火葬场到底要起伫倒？即马县府甲民众有关是无共识，包括二林、丰苑两个乡镇的民众，今仔日去向来到彰化顺在2位监察委员顶前，批评彰化县府硬要起火葬场。监委表示会阁来详细了解案情，民政处嘛讲会赶紧来开地方的说明会，配合监委调查。民众激动跪伫咧涂骹顶前，向监察委员表达心声。彰化县府按算伫咧丰苑乡二林镇交界兴建火葬场，引起了地方强烈反弹。18号2名监委前往议定地厅地方顶前，现场组织超过400位的民众，批评彰化县府黑箱选址强行推动。已经被整地推平了，还种下植物了。这个彰化县政府违反环评法22条，他还说书都还没有送哦。这2块5000平方公尺已经做了。彰化是全台唯一无火葬场的县市，县府提出伫咧丰苑乡草湖村一块9.51公顷殡葬用地兴建，加上伫咧丰苑第一公墓拿骨塔，还佫当伫咧兴建第一宾馆边仔，要打造生命园区。但是民众烦恼丰苑二林是农业区，议定地丰尾人口真侪。空污会影响到健康甲生态。14号还佫曾经发动游行，监委是强调后续会详细了解整个案件。阮接受到大家真情了，阮争取会甲大家真情的内容，真详细甲了解。经纬依照调查权的部分，他们需要我们提供相关的资料，或是我们都会依规定来提供，让经纬了解整个来龙去脉。彰化县政府会全力配合他们的调查。彰化县民政处表示，预计明年1月初就会举办地方说明会，甲民众面对面沟通，而且尊重监委的职权，后续会提供相关的资料，全力配合调查。记者彰化报道。
婚临死后的张宝强，因为庙内有过身的彩绘大师陈秀仪大量的作品。2016年，互官府列做县定古迹；2017年，先打片仔来保护建筑。不过到当时拢无看到修复的进度，互当地民众甲信徒拢真关心。今日去死后张宝强四界拢会当看到彩绘大师陈秀仪的作品，数量有148遮尔济，凸显张宝强的彩绘真珍贵。2016年，婚林县府公告做县定古迹，不过因为庙顶有真济所在凹起过漏水，县府伫2017年先打铁厝保护庙宇的建筑。规个都已经拢烂去咯啊，木材再雕刻的再拢规个已经腐去咯。我就搭一个这地皮屋安尼尔，其他拢无做啥物。有后续的动作安尼。死后张宝强表示，真侪信众认为讲铁厝已经搭7栋外，庙内还有真侪差错的建筑已经歹去，安全恐惊有挂虑。虽然讲有铁厝保护，不过嘛因为会漏水，甲国宝大师的作品也甲淡去，希望会当赶紧修理，或者是讲来重启。这铁人应该打久啊，换这庙寺内底吼，算讲什么文化部已经通过啊，到什么个无处理安尼啦，算大家。阮遮所有全省的人会希望就讲，看是要来修理，还是要讲掉这个电器安尼。因为地方创生目前尚未公告它的作业要点啊，所以我们尚在等待这一个计划。那我们也希望提案的计划能够去结合地方的文化产业以及文化团体。文管处表示，讲2022年文化部补助176万，加上县府经费拢总220万进行规划设计。不过今年4月送文化部修复工程补助计划，文化部请县府年底等中央地方创新计划公布了后，才阁提出修正计划，所落来会配合修改，阁再送中央申请补助。记者婚林报道。花莲目前正在粉块花莲193县道新城路段，施工单位伫最近有伫咧甲原位置附近挖到古物，文化局是已经依法来要求停工，初步判断是新石器时代遗址，准备要来进行考古。为着要消透疏化案完成了后，大桥线的车流，花莲193县道新城路段正在做粉块工程，因为附近交原遗址施工的过程都爱伫遐监督。伫11月11日。工程人员有挖到灰鸦片、甲石器等等的古物。现场发现的素面陶大概约有15件，那另外还有一些打玻石器2件。那它的年代大概是距今是在800到200年前，是属于铁器时代的一个文化类型，被人称作是阿美文化。文化局以文资法要求大爱先停工。虽然工程单位愿意配合，不过有部分的员工私底下讲，停工3礼拜外，嘛无看到相关的人员来挖来调查。不过停工就等于是无薪水，希望会当赶紧恢复施工。我们目前是暂时停工，要经过有关单位他们调查完毕之后，才有办法复工。那可能会影响到我们工期啦，没有办法如期预计在114年9月完工这样子。文化局讲，会交所外包研究单位办理考古遗址的事项，期停差不多2个月，后续会看结果来评估应对的策略。也那建设处表示，其他的路段会分配施工，不过敢会影响193县道完工的日期，要搁来观察。记者综合报道。中华职棒的会长蔡其昌前一阵啊，把这乌燕歌台湾上用印出来做村啊，引起关心台语文民众的讨论。希望蔡其昌会当重新来印一份正字版本的村啊。蔡其昌是回应讲，伊是尊重原创歌曲的歌名，才会用这字。咱的棒球摕到世界冠军，这条台湾上用的歌嘛，真做团结的展现。中华职棒会长蔡其昌嘛，伫咧面册顶面宣布，伊要印台湾上用的村仔送互大家，嘛引起无用台湾正字的讨论，认为应该写做台湾上用才对。对此，蔡其昌嘛做出回应。台语文吼，我真支持，但是我无真内行。所以两边意见我拢真尊重。原曲的这个创作，这作家伊本身就是用这个丧书这个上啦吼。
其实台湾上涌这条歌是对中华一邦统一上涌改编来的。音乐出版社表示，10年前因咧创作的时，因唔知影台语有正字这个代志，才会使用因认为普遍大家拢会用的上这个字。当初会用那个上，只是在取那个谐音，因为对标准的台语的写法，说实话，我们并不是那么样的理解。起码咱说这个台语用字已经有一段年啦。写歌的人因已经有注意到这个问题，若要写台语，咱嘛是爱去写正确的字，像你用华语来写歌词，你嘛袂使乱写啊，台语嘛是同款。台语老师认为，对台湾上用正字讨论这个代志，会当看出来台湾人普遍是会晓听台语、讲台语，毋过会晓写台文字、知影台语有字的民众并无多。罗公成表示，每一种语言拢爱有文字，才会当算是语言。希望大家会当斗阵来重视台文正字，安尼台语才会当正确的流传落去。记者陈阿选柯敏哲台北报道。中华鹿港伫咧1784年伫石港口发展的历史真久长。中华县文化资产协会伫咧年尾就举办用台语写鹿港街的活动，佮特别用在地鹿港腔来介绍港口，也佮有地方的发展。虽然冷风一阵一阵吹来，但是大家唔惊寒。组织伫鹿港龙山寺听导览，中华县文化资产学会举办用台语写鹿港街活动，为三行街行到龙山寺，要来了解港口参地方发展的牵连。因为三行街迄边较早嘛是坑山坡的，就是算坑木材的所在啦。所以这个所在其实甲鹿港规个像是贸易嘛好啦，还是港口啦，其实拢有正大的关系。龙山寺嘛，拄啊伫这咱港队遮。山嘛，为迄个大陆入来的时阵，拄啊到这个港队所在，这搭才有迄个遐尼大的空地。鹿港因为港口贸易家业，早年有侪移民来这生活，形成在地特殊的腔口。活动嘛特别用鹿港腔来开讲，了解地方历史。鹿港人讲话无相像，有一句话叫做讲，我甲家人放伫通开啊，行到半南爬说拍干鸟，大家说一直笑吼。翻译叫做讲，我把剪刀放在口袋，然后走到半路。它就掉了。阮希望过程内底拢是讲台语的情形，来感受一这鹿港风吼，鹿港的这特色。当透过鹿港腔来熟悉这个物件，会当啊，像咧更较瓦近咱鹿港人安尼这个生活，感觉佫袂歹。主办单位表示，鹿港伫1784年到石港口发展历史久长，伫地方留下侪珍贵的文化资产。这边特别伫年尾举办台语行大活动，希望用鹿港腔，互大家听上在地故事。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世界经典文学作品《小王子》伫迄当阵，作者家己保存落来手稿内底，是有包含着作者的创作过程，也佮有真侪亲笔的草图、甲修正记录等等。这么珍贵的手稿是伫咧11月底以125万美金拍卖出去。已经拢黄记纸顶头有草绘草图加修正的分量。这是世界有名的《小王子》这本书已经知影3份拍离稿内面，由作者圣修伯利家己保留的唯一的一份。今年这份正罕见的拍离稿，互英国伦敦一间珍宝专卖店买去。按算伫11月底开幕的阿布达比艺术博览会题赛卖，已经花到125万美金。This one is the one which he very clearly kept and was working on and adding his corrections and doodles in the margins and in the cover, and so it's unlike the other two, which were given to people. This one he very clearly kept, and it was his own working copy of the typescript. So that's what makes it extra special. 小王子这本书已经翻译超过250种语言。故事是讲，来自外星球的金头毛的小王子，甲一个伫咧沙漠内面拄到的飞行员，讲起生在旅行的代志。伫即马现存的2份拍离稿，分别是法国国家图书馆甲德州大学收藏，有亲笔签名的手稿是伫咧纽约。自相讲，即马要提出来卖的法文拍离稿，伊的封面是黑色的。是作者流亡美国期间伫咧纽约写的，也是《小王子》这本书第一遍用纸的形式出现。In the typewritten version, he's still playing with this idea of, what's important is that which you cannot see. And for years he was actually sort of turning this phrase over and over in his head, backwards and forwards. But it's only in this copy of
the TypeScript, that he finally makes the breakthrough and writes out with his hand on the voix bianca avec le cœur. 伫即马要提出来卖拍字稿内面，除了有200元素的鉛笔的草图，一个要笔删除的几落大字，同时也有一张法国空军制服的支票，有可能是政府首例自纽约登去战场进行所买。资商强调，这种顶级的成本伫国际市场正罕见，普通的手稿也正罕的卖超过100万美金。这份拍字稿将会甲法国文化部颁予作者的护照，最近提出来卖。有可能会互博物馆或者是阿拉伯的私人收藏家买去。公司新闻牛眼编辑。天气不理在，咱则回来关心今仔日各有未来3天的气象。北部地区13度至17度，中部地区14度至21度。南部地区17度至24度，东部地区14度至23度，也有外岛地区10度至19度。继续来关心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雅纯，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